兄弟们儿，今日要去干条大的，拉哥几个约着去扬州海战一场。老帅，在了不？要接我。晒太阳跟收获。收获了嘛？你就冷了，我牵着刀锋才是冷一晒看我跑出来。这豹子还没来干？来了一桩又聊长了哦。再钓一个不？啊，算了。我去要接我。要付钱个坑你就找不着。好，我就开到市场去。小皮的、你的、宝宝的，还有老何的都开得走。我是小伙也数大一。总共有几个人？6个人开市场噻。哎，加单完全40克小货车才拉得去了，可以连上一起拉得去。哦，老水太聪明了不？钓箱完全放到小货车道上，然后2个人坐小货车，还剩了4个人开一辆车就够了。他说这些臭钓鱼佬，这个也不愿意赔，那个也不愿意赔，我倒愿意赔，完全好开得去。最后几日把贵的不看了，开到沙场车去。走，出发了。老水，钓着100把起来吃饭哦。走。看见扬州海了，兄弟们。拿驾驶，拿驾驶。来。长城炮都不够了。长城炮都不够了。我再拿1尾壳，再拿1尾壳。你以后给拿了来。拿了嘛。他们这一小队出发了。东征大队来了。卫衣大师，你说卫衣，我们是卫衣大队。哇，这一洪碧水。主要是比咱们那个，那们那个嘛，朝山这个基本上来颠了。这个好了干。啊，这个好了干。这配合上宝贵、小皮、宝宝、老何，我老表妹那边在摸可拿得去啊。那边那个老师傅说是浪大一靠边，宝贵的一定是少哈。然后我们几个几手表姐哈是少，不是扯腿。踩腿。榨菜少的几手。踩哪这几手？榨菜少的几手。宝宝是手哈，不是扯腿。宝宝是助力的。踩腿。扯腿。只有宝贵一个人同意在这手的，不行我们要去换个地方。钓点小鸡壳。再见了，扬州海。我们来过了，哥。来过了，差滴滴就上鱼了。一条风小，马上就来。别老害怕。怕得，就是拉上来。凭什么5了6了呢？只是我们来试试得了，一档宽来抓贼。太菜了，我们不适合在这上钓，也不配干跟你说。换个汤子。哦。家有漏挖机的，这个才2下都看见。当然有点小两个有点。放篮子。去过饿了，炒点炒饭。炒好了，出发。嗯。
到了堂子，我懵了，我说到底在天掉，是吧？这里哟。这皮要多少点？反正方糖掉锅，长糖掉腰，我这个掉哪呢？多少个点？你咋吃饭？比亚迪豆腐干，有呢，有那个，有那饭喊了萝卜，那还看了只鸭子。多少上？这个炸的盐巴了。啊，这椒盐尽是盐么子。这酱太清了。赶紧吃吧。赶紧，宝宝王，小皮，赶紧来过来这边吃鸭子，鸭子太香了哈。赶紧来吃饭。对。这是里脊，一起。起不起来嘛？这个桥都来了，跑了。鸡可以，鸡可以。我就说是鸡开一嘛。这个鸡开一就吃了饭了。这样。他那个吃标准都不说。倒半腿。倒半腿你不说。你是小娃，你最小了，就赶紧吃。半腿都是个娃娃。半腿挪一下的。这个时候是小乖乖。够了噻，是歇歇了。哎，我不给你吃。太谦让了，经常这个东西都不能来吃。啊，是不是我来？我来。小皮就脱干喽，小皮就脱干喽，掉这个哪一呢？鸡可以不放鸡可以，萝莉不放萝莉，就别得灵魂，别得灵魂。没要了是吧？那就放了。啊，是了。去吧。杀到雷，我包杀了个鸡可以了。还不得让怕掉才掉下来大。在苍蝇侦探里头再次空针了。够康了，够康了。从扬州海钓到一塘，一口都不得。兄弟们，外卖那天，这嘎呢？